哈？你今年几岁啊10岁。实在的讲伊，匆匆过，阮不堪回首。伊啊，当作。阮囝若要得的哦，嘛拄好10岁，伊就是变往事，我是恩陈公公，你看，这个油杏的花足水的，咱来去电影赏花好不好？好啊，行。陈公公，你看，头前遐花有水无？确实有水。你叫是什么叫？票运叫，我黑云叫。陈公公，那呢？迄个票文奖是什么人带的？是李娘娘。哦，陈公公，我是不是爱去票文奖甲伊拜奖？这爱应该爱拜。啊，那安尼是安怎？你若无带我去拜李娘娘咧？这因为现在李娘娘已经无用阮电话搁再去拜。为什么？伊嘛是阮父王的强妃，啊嘛是我的母后啊。是，伊是你的母后。你若安尼，是安怎毋准我去拜奖咧？已经犯罪。犯罪？是犯什么罪？这陈公公，啊那安尼，你带我来去见李娘娘。袂用去，殿下，你已经是一个禁地，你袂用去啊。啊，袂啦，陈公公，若要去见李娘娘啦。殿下，我袂用带你去啊。哎呀，好，你若唔带我去，我家己来去。
去嘛。电脑，开啦！电脑，电脑，电脑。过一天，爱不断的一天，过不完的一天，我是着爱度甲伫当时咧，娘娘，这10年来，我一直伫咧想这件代志，我会记得迄一暗。我思绪思想，明明都听见着红姨仔的哭声，是安怎？是安怎因会讲我生的是怪物？敢讲这是妖怪来投胎的是？娘娘，真强呢！你讲，我敢这是生怪物是？娘娘。我想，这件代志早晚水落石出，做变分明。水落石出，做变分明。10年的日子是这么啊久长，皇上，伊敢还会记得我是？电脑，电脑。电脑，电脑，咱赶紧转来。无爱啦，若要入来见你娘娘啦。袂用紧，这个票永是一个禁地，唔准任何人来啊。谁讲的？是老娘娘的意志，电脑，紧来去。你还阁会记得我？更加难得的是，你还阁叫我一声娘娘。娘娘，来看看，伊是你娘娘是？是。李神叩见李娘娘，不是，是李母后。但是，伊是
是楚王三殿啊，也是当今的太子。太子是老娘娘所生的心，毋是，要若安尼，伊是没有，李神是南清宫爹娘娘生的。是定娘娘生的。嗯，但是，若安尼，老娘娘所生的太子咧，娘娘，老娘娘所生的太子已经活入金水池身亡了。是啊。老娘娘所生的太子已经活入金水池身亡了。是啊。是，因此皇上才立8000岁长子为太子。爹头，哈，你今年几岁啊10岁。10夜光阴，匆匆过，阮不堪回首。伊啊，当初。阮囝若要得的哦，嘛拄好10岁，伊就是变往事。我是恩惠，阮眼见泪纷纷，你还何罪对我恨啊？你心背上殿来找阴魂，父王一定连连爱阮。不要，你到底是犯着什么罪？阮定经来考倒。伊是厝，也无惊放输天伦。阮轻声来向阮一个母后问，恁母仔囝为何听离婚？也自从迄个阮囝出娘胎，也未见离面啊，加天界。恁囝伊是踮伫什么所在？也你在受苦，伊敢知？我毋知阮囝生也死，囝的去处我竟不知。今日若是也在世，甲你天下是同
你是要替你查分明？我和阮无病10年前，自我难敌，早伫前，无互你有冤枉，我要办，等我来你将的江山。我定要查明这件案，此案收查是咱上难。陷害母后是好人，伊是朝廷的和平大臣啊！你对我是讲无要紧，伊是国情也风情。律师，要替你申诉冤枉。殿下，这是宫廷的代志。不要，殿下，时候无早，咱赶紧回宫来去。无爱啦，陈公公，不要话还未讲完呢，等下。殿下不要，你讲，你甲我讲不要紧啦。时候无早，你还是赶紧回宫去吧。无爱，不要，你足可怜的，我要踮咧遮陪你。殿下，这是犯罪人伫咧住，殿下你要哪会用去住咧遮咧？谁讲？不要，你哪会当住的所在？你是嘛用咧住？我要踮咧遮陪你。殿下，我是犯罪人。我啦，不要，你足可怜的，你是冤枉的，你就是互家己害的，对无？哎呀，殿下，咱赶紧回宫，赶紧倒转去。不爱啦！互人民知影咱就惨。殿下，也是赶紧回宫。不要，我不爱回去啦，不要，我不爱回去啦，不要，我要陪你，我不爱，不要。